这个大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天呐，搬的好大呀！你这在哪里搬的？你会搬一下。那个竹子结果是竹笋，应该周围应该有的。这里有一个，搬起来，把它搬起来。这边好多，那个得挖吧。要冷啊，这样子，冷的好起来。来，这样带这个。这小的要不要搬起来嘛？小的也是笋子嘛，哪里小嘛？它是吃什么的呀？哪个吃什么的？这个啊，来，这个，等等我来搬。这个是毛土啊，会不会？来，一脚，给他一脚。哎，好，可以。我发现了一根。哪种笋子好吃一点？是这种细的好吃一点，还是粗的好吃一点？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，差点摔跤了。这里有一个。我来。再搬一搬就可以了。可以，就可以了。看看前面还有没有？这里我发现了好几个。这里啊，这么细的也把它搬起来吧。嘿，把它搬起来。我要搬，这个是最粗的了。都有点老。看看还有没有？这里还有一个呢。哇，又根粗的。哇，又长又粗，归我们啦。又长又粗，好。搬这个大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天呐，搬的好大呀！你这在哪里搬的？你会搬一下。大起来一个都没搬的，对了。搬长些，这个。一个头了一个。我的袋子还在那上面。快去提来呀，你袋子。哦，我会搬竹笋的，专业搬竹笋的。没有了，走，我到上面走。提都提不动了哈，你裤子上泥巴呀！我会呀。出了吧那个，老的可以把它写动点嘛。它更粗。啊，应该要用东西画一下，然后再搬它，是不是？画完这就好了。你这么低。没有用，这个有用吗？有用，这种的尖就不要了，这个有它用吗？它们都是一口的。简直是他都是卡的那个。会飞的。然后呢？你说回去啊？你看这有多少吧？跑了一圈回来，
小孩肚子饿了，蒸点竹叶糕吃。好，竹叶糕蒸好了，来吃竹叶糕。